美国影坛盛事第91届奥斯卡金像奖颁奖典礼将于台湾时间今25日早上举行。本届除了没有大会主持人引起话题之外，还有几个破天荒之举，包括一直被业界排斥的网络平台 Netflix 原创作品《罗马》终于获得最佳电影的提名，而从来没有入围过的漫威英雄片《野平》《黑豹》获最佳电影提名，显示好莱坞和奥斯卡的大转变。据悉，由于没有主持人开场，因此大会决定由 Queen 加 Adam Lambert 演唱 Queen 皇后合唱团的金曲打头阵，取代传统主持人20分钟的开场白。而本届入围者也充满话题性，其中影后之争就属第一次入围的女神卡卡，一个巨星的诞生最受注目。不过今年第7度提名奥斯卡奖项的葛伦克罗斯爱妻才是许多媒体和赌博网站上的影后大热人选，许多人都认为她将以77岁高龄获得人生的第1座奥斯卡。最佳男主角方面，多数人都认为是《波西米亚狂想曲》里的雷米马利克，不过在《为富不仁》中增重20公斤演出美国前副总统钱尼的克里斯汀贝尔也是热门人选。而今年被提名的最佳影片中，《罗马》则最具奥斯卡香，因为它符合近年来美国各个电影工会会员们的口味，不用大明星的写实风格，加上触及社会问题，这些重点也都是评审们的最爱。最佳男配角最抢眼的非幸福绿皮书的马赫夏拉阿里莫属，他在片中弹钢琴的镜头都亲力亲为，而且不管说话走路都透露着一股华贵又居高临下的自信，把角色演绎得令人折服。本届的最佳女配角提名则实力相当，其中美国媒体呼声比较高，也比较被看好的，则是假若比尔街能说话的蕾吉娜·金恩